晚上好，欢迎收看1月27号的台视午间新闻，我是吴凯文。高雄的疫情又在扩大了吗？26号傍晚有民众发现游览车到一间国中载运学生，学生都穿着防护衣，提着行李准备前往防疫旅馆。卫生局证实，因为有1名学生确诊，在可传染期间曾到校2天，目前匡列了34人裁检隔离。而另外左营区一间知名牛排馆也因为有确诊个案到这里用餐过。26号晚间，员工及顾客一共66个人接获通知，安排裁检隔离。穿防护衣，提着行李，学生一个一个排好队。26日傍晚，3辆游览车停在校园，准备载学生前往防疫旅馆进行隔离。他们班上有确诊的同学，小孩子今天离奇收到学校的那个讯息通知，先去做筛检嘛，然后筛检完之后就住到那个防疫旅馆。这所国中经过卫生局证实是确诊者就读学校，在可传染期到校2天，目前全校匡列34人裁检隔离。根据公布疫调，确诊学生疑似为案18585，他的同住家人案18491，是一名对高机驾驶，曾和高雄港员工面对面接触染疫。比较密切接近的部分这样的孩子啊。除了国中出现确诊个案，学生隔离，左营知名牛排馆也因为确诊者来过用餐。26日晚间，员工接获通知，带着行李到店门口集合，穿上防护衣，搭游览车前往隔离。这间牛排馆包括员工和顾客，一共匡列66人隔离裁检，目前尚未发现阳性。有穿防护衣嘛？都足侪人嘛？同一天接连载人筛检隔离，引发民众关注，难免人心惶惶。疫情升温，相关单位只能尽全力防堵疫情蔓延。记者柯成浩、张崇敏高雄采访报道。